现代台语版圣经以有所书第3章。因为安尼，我保罗为着恁外邦人做基督耶稣的受犯，替恁对上帝祈求。恁一定有听到，为着恁上帝对伊的恩典，有委托我即个职务。上帝有将伊的奥秘启示互我知，我已经有简略写即个代志。恁读了就会明白我对基督奥秘的了解。即个奥秘伫过去的世代无互人知，现在上帝通过圣神已经有对伊的圣使徒甲先知启示。即个奥秘是安尼。外邦人通过福音，通甲犹太人平平做继承人，平平属一个身体，甲基督耶稣结连平平承受上帝的应允。对上帝特别的恩赐，通过伊大能力的运行，我成做福音的册用。我伫上帝所有的子民中是第一美岁，伊竟然赐我恩典，通将基督算袂了的丰富的福音传互外邦人，通互所有的人明白上帝安怎实现伊的奥秘。创造万有的上帝伫过去的世代有将即个奥秘稳捌起来，是要伫现今的世代通过教会，互天界的统领者、权力者拢通认捌上帝达款的智慧。上帝安尼做是根据伊永远的旨意，这个旨意已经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实现啦。甲基督结连，通过对伊的信，咱通充满信心，好胆就近上帝。所以，请恁毋免因为我为着恁受苦来心艰苦，其实这是恁的光荣。因为安尼，我跪落仰视名号，互天顶地上所有宗族的天父，祈求照伊丰富的荣耀，通过伊的圣神所赐的气力，互恁内在的人勇壮起来。我嘛祈求基督会因为恁的信来踮伫恁心内，互恁定军下地基直挺，会当甲上帝所有的子民明白，基督的疼是偌尔长、宽、悬、深，搁经验迄个超过人的知识所会当了解的疼，互上帝的完善甲恁完全充满。上帝会当用伊伫咱中间得运行的大能力，大大超过咱所求所想的，来成就一切。愿荣耀伫教会中，通过基督耶稣归乎上帝，到世世代代无穷无尽。阿们。